是2月5日美空军基地出现的歼-20隐身战斗机的模型仪式，持续在全球引发争论。虽然美国空军承认了这是他们的兄弟单位海军陆战队拥有军事训练而专门制造的比例模型，但是美军为什么要这么干，依旧引发猜测。美军复制歼-20隐身战机的消息的确引发了全球军事观察界的强烈好奇。在美军公开承认之前，各种猜测都有，有称是假的，经过软件 PS 处理过的图，甚至有人声称这是一架真的歼-20隐身战机。中国且如果到达美国也说的有声有色的。在真相披露之前，俄罗斯人一开始倾向于相信这不是真的，图片是处理过的假图。有人分析这或许是俄罗斯人认为所到50期美国人都没有如此复制的研究，就研究歼-20了吗？在美国空军承认了他们复制了歼-20隐身战斗机之后，俄罗斯人只能看看还没有公开打开过弹仓的所到50期。对于俄罗斯人来说，心情是复杂了，因为此前美国人窃取军事武器装备的对象是俄罗斯，现在目标换了。目前至少可以确认的是，美国海军陆战队在利用这架模型进行训练。普遍的分析认为，这款五代隐身战斗机引发了美国人的焦虑。此前美国人对他们之外生产的战斗机非常紧张的机型是出货一的苏导27。这款战机在巴黎航展上的眼镜蛇动作震动了美军，以至于美军后来在苏联解体之后不择手段的获得了两架苏-27。美国人窃取歼-20的机密信息在去年被媒体报道过，但是没有获得成功。报道同时披露他们的人员还是成功窃取了中国激光护眼镜相关技术。美国人对中国的科技成果展出了不择手段的一面。这是高兴的事情，说明了我们的武器装备已经足以威胁到对方。不高兴的地方，要防火防盗防美国人的窃取。这件事情引发的看点还有一个，就是关于美国人制作全尺寸歼-20模型的目的。当然海军陆战队作为训练的对象，这是其中一个。另外关于歼-20的研究在于气动布局的设计，也是美军最想了解的信息。采用压抑设计的五代隐身战机仅歼-20，为什么中国人采用这样的设计？这在西方军事观察家中是极具争论的话题。有种说法是这种布局影响隐身性能，机动性也未必是最佳选择。另外一种说法是中国拥有全球最好的机波风洞歼-20的模型，不知道经过了多少次风洞吹风测试，最终选择这种布局肯定有数据支撑。洛克希德马丁以及波音在发布六代战机的概念模型中也出现了压抑设计，这是否意味着中国在这种气动布局的设计上拥有比 F-22 和 F-35 更具优势的地方？不争的事实是美军山寨了中国的隐身战斗机，这算是知识产权的剽窃吗？或许在美军的眼里复制不算偷，一位美国网友说的就是这样，我们复制歼-20没有什么问题，因为这架战斗机的技术都是美国的。把山寨说的这么冠冕堂皇的，或许也只有美国人了。再言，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